Cupertino 有两个顶级的高中，一个是 Lynbrook High School， 一个是 Monta Vista High School。那么根据现在是市场250万，你觉得有没有可能进来 Lynbrook 呢？即使250万买到一个 single family home， 那它是不是拎包入住呢？那我们有什么方案呢？请您继续看下去，不要忘了点赞收藏哦。在 Lynbrook 学区经常看到独立屋的交易，但是价钱可能超出大家的预算。我们来看一下数据。今年到八月份，在 Lynbrook 高中学区总共有32套独立屋，八月中等价位是272万8。如果预算没有超过200万，但是又想搬进 Cupertino 学校，有什么方案吗？其实 Lynbrook 里面呢有3个主要的 townhome 小区，其中一个最大的小区就是Regency North Community。 咱们看一下过去4月份1368 square feet 的三房 2.5 卫浴成交价是170万，过去5月份1214 square feet 三房 1.5 卫浴的成交价是159万5。那么看一下 townhome 的 medium sales price， 过去1月到8月份总共有5个成交记录，可以用低于200万的预算搬进好的学区，平均大概住7年之后再搬到独立屋。Call us for any real estate needs or an appointment.